受到锋面的影响，南台湾降下大雨，而国道一号南下大湾路段就有连结货柜车为了闪避前方轿车，刹车不及失控翻覆，也波及三部轿车，现场更是一度回堵了将近7公里，幸好没有人受困。那么另外在高雄男子则有小货车碰到积水，一度接近180度失控打滑，像是打水漂一般，惊险画面现在也曝了光。雨下不停，行车流量又大，国道上视线模糊，开车意外说来就来。好大一声撞击声，修理车直接被撞离车道，一旁的下交流道车辆也被波及。从连接货柜车视角再看一次，修理车突然切过来，连接货柜车失控打滑，往旁边撞成一团，道路也瞬间塞成一团。忍不住抱怨，因为路段一度回堵将近7公里。事发在25号晚间6点多，国道一号南下大湾路段，肇事原因疑似休旅车驾驶想变换车道下交流道，而连接货柜车刹车不及，当场失控翻覆，一连波及2部轿车。碰撞肇事无人受伤，各车驾驶皆无酒测反应。整起意外历经5个多小时才终于恢复通车。同一天下午，打滑意外也发生在高雄。小货车行驶高能公路，准备往市区，雨同样下不停，似乎是遇到积水，过弯时小货车像是打水漂，失控偏离车道，而接着接近180度打滑，好在速度不快，没酿成翻车意外。当时虽未接获相关报案处理，呼吁大家雨天行车应慢速行驶。受锋面影响，南台湾容易有短延时强降雨，提醒用路人行车上路天雨路滑，还是得小心再小心。健谈高雄怎么的？